初汉相争风云际会，这辕门之内即将上演史上最著名的宴会——鸿门宴。这场宴会决定了刘邦的生死，也影响了中华大地的历史走向。可如果我告诉您，这个生死局中，刘邦破局求生的一大关键竟然在于一个“礼”字，您会相信吗？子房，咱再捋捋啊。他敬我酒，我给他磕头，我再敬他酒，再给他磕头。他，我，哎呀，全乱了。主公，您可不能乱，尤其是这入座，您更不能乱。若是让那范增老儿挑出您的毛病，说您礼数不周，那可是有性命之忧啊。什么？您要取他性命？亚父，这刘季是专程道歉而来，咱们动手会被诸侯说失礼不仁义吗？晋王，这刘季呀，他做人粗俗，在见客人的时候还在洗脚呢。这样的人还怕他不失礼吗？失的礼就不是真道歉，不真道歉就是要反。可立斩呢？好，就依你所言。既来迟了，来迟了，恕罪恕罪。沛公先入关，这关中王是非您莫属啊。来来来，请您东厢就坐吧。亚父，您在说笑吧？季虽出身法莽，可也略知君臣之礼。今日专程来给将军请罪的，怎敢坐在这最尊贵的东相位？哎呀，是老朽糊涂了。好，那就将军和左尹东向而坐，您南向相陪吧。来来来，您就不要再推辞了。在这大帐之中，朝东座是第一尊位，朝南座是第二尊位。这第二尊位啊，平时坐的一定是项羽的亚父范增。如果刘邦坐在这儿，岂不是占了项羽的便宜？亚父，为您拂尘了。既是将军之臣，也是你老的晚辈呀，这南相的位子应该是您老来坐呀。既如此，你我相对共饮。
既能在将军面前有个座，就知足了。沛公，当真谦恭有礼。来，请。沛公，这里的饭菜可合胃口啊。既在酒宴之上失礼了，请将军见谅。都是这饭太好吃了。那我这里的饭菜比秦公如何呀？啊，嗨，别提了，既进了那秦宫，就紧闭宫门，还君霸上，就盼着将军您来了。那里的饭我是一口都没吃上。好，饮酒，饮酒。将军请。臣项庄谨献吴江之寿于将军。沛公，沛公先请。岂有臣下先饮的道理，将军先请。将军与沛公饮酒，可军营内并没有乐舞。庄不才，请求吴见主信。好。怎么？臣也有事禀报。臣刘季谨献吴江之寿于将军左尹。庄儿一人舞剑，岂不扫兴？我来与你对舞。吞吞吞吞。后面的事儿啊，我想大家应该都知道了。也许就是在这鸿门宴上，刘邦第一次感受到了礼的妙用。汉朝建立后，他在叔孙通和鲁地儒生的帮助下重新拟定了礼制，不过那又是另一个故事了。